为了让心肺复苏术普及，让更多的人可以学习和掌握正确的心肺复苏术操作法，基本救命术导师陈立文在雪兰莪巴生开办了一场窒息急救和心肺复苏术课程，现场来了十多位感兴趣的公众人士，下课后纷纷感叹急救措施的使用价值与重要性。心肺复苏术 CPR 是针对呼吸和心跳都停止的急症危重患者所采取的一种抢救技术，如果及时施救，绝对可以提高患者的存活率。新手爸爸林志亨本是为了孩子的安危着想而来参加课程，谁知道上完课之后才知道急救措施的普及用途。因为我们的女儿刚生嘛，才两个月罢了嘛，所以我们就要来学咯，新手爸爸妈妈嘛就来学咯啊，为了女儿。但是来到这个课程，发现也不只是女儿罢了，还有大人也是可以帮助到的，因为也是有教到急救大人嘛，说身边的朋友啊，这些亲戚啊如果有这样的事情啊，他说了，如果有这样的事情，我们就可以帮助咯。林志亨的太太林淑荣曾在听闻周遭朋友的遭遇后，也在心底里默默地认同 CPR 急救的重要性。就是身边的朋友的朋友，然后他住在那个丹州市办，那还要去政府医院，就是要去到板顶。然后他我记得他老公才30多岁罢了，连他在送去的过程好像是到 Morin 的时候他已经停止心跳了，他是暴毙的。对，因为不会啊，就是快点打电话叫人家载他去医院，在那个途中已经是去世掉了。然后印象很深刻是因为他老婆的孩子也是刚好2个月而已，所以我就想哇好可怜，就是这样小猪爸爸已经不在了，所以我就觉得其实哇很重要。今年39岁的郑秀娟2年前接触过 CPR 后，就一直想找机会温故知新，这次的课程终于让她如愿以偿。因为我之前在坐月子的时候啊，在月子中心已经有接触过这个 CPR， 所以知道它对就是救人救命的一个重要性啦。然后之后我看到这个有人 share 他的 page 过后，我就想说应该是要学一个比较正式然后有 practice 的一个方式咯。所以我就来学了。老师在理论教导之后，就会让学员们分组练习，让他们通过亲身体验感受操作 CPR 的滋味。不少学员都不约而同地表示，心肺复苏术非常考验体力和耐力。我觉得最困难、最挑战的是，你不知道你做的方法是对还是错，还有就是那个力度的掌握跟就是你持续的那个力量，因为我们平常的女生的力气很小，如果你没有持续运动的话，基本上我们 stamina 也很差。你要做就是5个cycle嘛，你要做5个cycle，要做2 set 嘛。坦白讲，如果是我啦，我平时没有说常常有做运动啦，做了说整2个cycle到3个cycle，我其实都觉得好像很耗力，都没有什么力啊，而且你力度每一个cycle都要很 consistent 的那个力度的，所以就是那个是很耗费体力的，真的是不容易啦。而且每个姿势啊，真的是要掌握到很正确啦，要不然你就出不到力啊，反而你救不到那个人，反而等下你害了那个人啊。所以鼓励大家真的是不要像看港剧啊，就随便跟人家做 CPR， 真的是有学过有知识才去做咯。这一次的急救课程不只让学员们增长知识，还纠正了他们对 CPR 的错误观念，可谓收获满满。因为原来不懂，就以为 CPR 就是按心脏啊什么，我其实不是，其实按中间的，就可以，就真的是很大的帮助啦。我觉得心理跟生理也是很难呢，因为你要真的要很顺手哎。
然后你要记得嘞，因为你紧张的时候真的是全部都不记得了嘞。我真的是要常 practice， 不然真的会很容易忘记嘞。然后就想，哦，可能就会有计划，就是可能一年啊拉老公来再上一次啊，或然后也有计划就回去啊再互相 practice 一下这样子，然后也是会回去 sharing 给 family 他们呢，就觉得这个很重要。今天就学了一个很新的东西叫 AED， 可是如果你回想起来，可能我们在那些 shopping center 的 mat 你都会看到这个字眼，但是没有认真去想过它是一个什么东西。我觉得这个 awareness 应该是要通过一些政府媒体去传播给大众，就是今天我才知道说真的知道的人真的很少很少，很可惜了，有这些 equipment 在那边其实是都随时可以救的。3、4救人时刻分秒必争，由于在现实生活中人们不常使用 CPR 来急救，因此难免会担心忘了 CPR 的操作程序而耽误了急救时间，但这并不阻止他们学习掌握 CPR 的决心，因为没有什么比一条人命来得更为珍贵了。我觉得人要有一个 awareness， 就是不要等到事情发生了你才知道你并没有这个知识，因为可能当了妈妈之后可能会比较焦虑哦，就会想要知道说一切方法是当你需要的时候你是不要到时才要去找人帮忙，就是自己能够做什么就做，家里至少要有人会这样的意思了。就算你在外面就常常你也会知道可能会有一些意外的发生，就是能够帮助人也好，就是帮助自己身边的人，还是就算不是你身边的人也 OK， 就是有这个需要的时候我们就能够派上用场。掌握急救措施是居安思危的一个重要的准备，如果我们的社会能提倡和推动全民学习 CPR， 甚至将急救知识纳入正规教育里成为学生必学的其中一项生活技能，赋予他们人人都可以救人的能力，那将来就可以挽救更多宝贵的生命。小开始灌输这个知识啊，一定是比你长大了过来的更有效啊。对啊，如果你从小就可以学习到啊，一定是会对每个家庭成员啊都会有帮助的。我觉得这个可能可以在一些中学还是什么的课程的时候把这个 CPR 加进去，就是道德还是公民之类的课程我不是很清楚啦，就把它加进去那个课程里面，然后成为一个是基本的生活技能这样子，就会因为 CPR 一个人的力量很难救嘛，所以如果当你有一群人都知道的时候，觉得那个效果一定不一样，就一直用，我觉得用教育的方式来传播是最好的。学习 CPR 急救不只是为自己，也为身边最爱的那个他或她，有备无患，让人生不留遗憾。前线视窗采访报道。